大家好，我是钟仔。我今天中午接到了一个3个星期之前维修过空调的用户打电话给我，说他另外一台万宝的空调也不制冷了，就好像跟之前那台一样，所以叫我过去看一下。当我去到看的时候，我很无语啊。怎么无语呢？原来他今天修这台空调，跟我之前3个星期修的那台空调是一模一样的故障。上次因为是晚上加班，10点多才去跟他修的，所以没有拍视频。因为这次是中午他打电话给我，所以我中午去给他看的。所以大家跟我随我的镜头去看一下，究竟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故障。2台机都一样，而且它那个配件都还没有完全坏的，但是没办法，也要把它换掉。大家请跟我的镜头去看一下吧。拔电源，现在室外机顶壳拆开来了发现了这个问题。下面这个压缩机的电容下面这条线这里已经烧断了，就连电容端子都全部都已经烧熔了，没用了，就只能换了上次我之前也修过另外一个房间那台，也是一样的原因它的线它都是铝线来的，不是铜线，所以等一下要把那个线也跟它一起换掉，压缩机那条线现在就先换一下先。这个电容本来就很好的，但是端子线烧掉了，这种情况就一定要更换，不更换的到时候一样是没用的，过一段时间可能又烧掉了，所以避免这种情况就只能是更换了现在要先把那个线先换掉它，压缩机线也要换掉它，因为那些线都是铝线，这个线只要接触不良的时候会造成打火的时候它就容易烧掉端子了。之前那个也就是2-3个星期之前跟他换了另外一台房间的，现在就临到这个房间了。我说基本上就是这个问题现在就先换线，然后把这个电容也换掉，试一下就 OK 了。这个压缩机线，这个旧的压缩机线现在就已经换了现在把这个新的换上去了。像这个换这种电容因为它断了一条线，它里面含有充一定电的就一定要用那个尖举钳放一下电或者剪刀之类都可以的，不然它会有放电，就很危险的这2个端子放一下电，因为它这电容还可以正常的充放电的，有电量的话就容易电到了，放过电以后就比较安全。好，现在就跟着换这个电容了因为这个压缩机线就已经换上去了换的是3匹的，大一点，像它旧的上次剪开来看，它那个都是铝的线，不是铜线。那等一下换出来剪开来大家看一下。那现在先换这个电容。好了，你这里可以，没到你这遥控制回来。现在里面插电了，试机一下。这个就是旧的压缩机线用的都是这种铝的线来的。铝线接触不良容易烧。这个电容器因为它里面已经端子让它发热，已经那个里面的油都已经流出来了，如果不换的话，到时候一样会出问题的。就这样一次性把它换了就最好，已经烧掉了。OK。好了，现在压缩机启动了OK 了。冷量也来了，小的管子都开始漏水了，大的也就慢慢的有感觉了。那就基本上没问题了。我先把这线
把它固定一下，固定好了就可以开盖子了。OK， 出水了。OK， 就说凉，稍微凉。你看俺回来，来呀，好，好，现在可以了。冷风也来了 ，OK， 搞定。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各位朋友观看钟仔本期视频。欢迎各位朋友在钟仔的视频下面留言、点赞、转发、关注一下钟仔，谢谢大家的支持，拜拜。